星星还是那么亮，月亮还是在天上，似乎一切都没改变，只是他不在你身旁。记忆中的脸已变得模糊抽象，而你也不再年轻，身材也有一些走样。如果再遇到爱的人，记住去拉着他的手，告诉他如果你没有他，你就一无所有。你现在在什么地方？你现在过得怎样？你是否跟我一样，是否在外漂泊流浪？哎，他从懂事到现在一直都没变，因为他身边的人一直把他一直在骗，也想过自己要去改变。